我们为什么要趁年轻时好好花钱？首先谈到，我们能够从体验当中获得快乐的能力，被三件事情给影响：健康、时间跟钱。我一个一个拿出来讲，先讲钱。虽然说有些体验它不用钱，但是不会演的说，很多很棒的体验都需要花钱，例如说去韩国滑雪，例如说去美国的大峡谷国家公园。再来是时间，因为你没有空闲时间的话，根本没办法尝试新的体验，而且如果时间很赶，也会影响整体体验。最后是健康，如果你今天有三高，又做过人工膝关节置换手术，比起免费带你去环游世界，我想你应该更喜欢在家里面看着八点档重播剧，配上统一布丁。所以说我们看到年轻的时候，这时候你的健康程度是一辈子当中最好的，但同时间大概也是最穷的时候。然后因为穷，我们可能要用很多时间来打工赚钱补贴生活费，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通常认为不应该及早花钱的原因。但是根据比尔·伯金斯的想法，他认为在年轻时纵然有很多限制，但在年轻时花钱创造经验还是很值得的。原因有几个，第一个，你以后还有时间可以去赚钱，你能力提高之后也会有更多时间，但是身体状况基本上这辈子不会比现在更好，也就是说你最佳的身体状况是一则现实动态。第二个，时间的唯一性，就像是你不会再有一次机会过28岁的疯狂生日派对，你28岁的生日跟44岁的不会一样，因为28岁的你可以玩得很开，那时候你的朋友也都有时间可以陪你一起狂欢。所以呢，讲这么多，我们到底该怎么克服钱跟时间的问题？我先讲钱，有时候青春的肉体可以帮你省下一点钱，例如说你可以搭红眼班机来省机票钱，你也可以搭接驳公车来取代计程车，还有你很健康，所以你可以在旅游时吃一点便宜货，住在便宜一点的饭店。再来是拨出时间来体验，其实这件事情没有技巧，要的顶多就是一个观念，这观念就是说，究竟是赚钱的快感比较重要，还是体验真实生活比较重要？因为赚钱快感它很特别，在最一开始的时候，是因为赚钱能够让你付房租、买菜、买饭、养活自己，所以每一分钱都攸关你的生跟死，这非常重要。但是当这份钱超过生活所需的时候，赚钱的快感就会变成一种自我肯定的工具，就像是我一秒钟几万块上下，这代表我很重要，所以我能够赚到这些钱。这是个人选择，我没话讲，只是说当我们今天都快挂了，在回忆自己一生的时候，究竟是我在年轻时一天能够赚一万块重要，还是我曾经在32岁时跟几个穿同条内裤长大的朋友一起去深山露营这个体验比较重要呢？那在年轻时多创造回忆的好处还不止这一些，就像是我们今天把钱去投资会得到复利一样，我们的体验也会得到复利。例如说我们今天在旅程当中学到了处世哲学，我们越年轻学到，能够帮助我们时间就越长。还有你在体验当中所认识的人事物，你将会有更多时间来跟他们学习。所以说了这么多好话，我们是得回归到最现实的问题，如果今天把钱在年轻时都拿去买体验了，那我在老后没办法养活自己该怎么办？我们一步一步来看，体验当然很重要，但是为了肚子我们必须工作，而且可能是蛮辛苦的，一方面你得顾及自己的肚子跟孩子的肚子，一方面你还得为退休金做规划，这都没办法避免。只是我想要强调的是，我们不必为了那些花不到的钱而工作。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今天在死的时候，我的口袋里还有十万块，这代表我在年轻时为了赚这十万块所花费的时间基本上是浪费的，因为我并没有将这个钱花在自己身上。这个很极端，但我只是个比喻。那回到现实生活当中，其实大部分的人都不想要存这种用不着的钱，但是呢，我们会想到几个担心，例如说，如果今天发生意外，我需要大量的医疗支出该怎么办？这的确在每个人身上都有可能发生，但是为什么不是买一份医疗保险呢？因为它可以确保你在合理的医疗支出底下都可以获得保障。买哪一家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可以将这份风险移转给公司。那如果是那种超出保障上限的医疗支出该怎么办？可能是好几百万那一种。我这样讲好了，当我们今天发生了严重事故，你插着鼻胃管靠着呼吸器来呼吸，这还真的叫活着吗？还有另外一种担心也很普遍，就是我并不知道我自己会活到几岁，所以我应该多存一点来确保我在死之前都有钱可以花。我们一起来算一下，
假设我们今天预期自己在退休之后还能够活20年，那你抓一年都50万的生活费，掐指一算，你估计要存下1000万就能够爽爽过。然后你开始存存存到之后，你又开始想，那如果今天很长寿该怎么办？所以你又让自己继续存下去。那这样讲好了，我们今天只要抱持这种想法，我们就会一直把棉花糖给往后放往后放，舍不得让自己在年轻时花一点钱。所以说为什么我们今天不是买一份年金就好了呢？年金就是你在能够赚钱的时候把某部分的薪资转到这个账户当中，它可以确保你在退休之后，在死之前每一个月都可以领上一笔钱。我今天并没有想要推销什么产品，只是以现在来讲这几种方式能够去分担我们的担忧而已。所以说到这边，我非常确定今天我所讲的内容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开开心心能够接受的那一种。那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我今天可以多赚一点钱，然后花不完的我就留给我的子女啊，这样子不好吗？关于这个，我想在结语时说一下，我们今天能够带给身边的人最棒的礼物，除了钱之外，你跟他的记忆也非常重要。坦白的讲，给钱是一个最简单的暴力的方式，你给孩子留下一大笔钱，然后说这个叫做爱孩子，这是一种想法。但是如果我们当初为了赚到这笔钱，这个家长因此缺席了孩子大部分的童年时光，我主观认为这笔交易并不划算。因为呢，钱他可以自己赚，但时间具有唯一性。我是 Vincent， 博客来5分钟阅读计划陪你轻松读一本好书，我们下次见，拜拜。